大家好，我是菲莉，今天同大家分享一本故事书，叫《因为宝宝笑了》。那我们现在开始啦。因为宝宝笑了，在我开心的时候， BB 笑了。在我悲伤的时候，宝宝都笑了。在我心里面充满着忧虑的时候，宝宝都笑。妈妈好脆弱，有时容易变得非常脆弱，一边喂奶不安，一边涌上来。看到令人难过的报道，感到世界好像落了暴雨，未来不理哪里都布满了灰色的云，不理哪里都是灰色的。但是这个时候，突然间响起了一个又大声又特别的呲话， BB 好像大人一样打了一个大呲。我回神过来了，是啦，无论是什么时候， BB 的世界都是刚刚开始的，刚刚生出来的孩子，不要说这个世界刚刚开始就很糟啊，也都不要说我们很弱小。我们想生活，我们想爱，我们想摸，我们想感觉，不理向上爬或者向下冲，我们都想大玩特玩。在大雨里面跳舞又唱歌，踢走瓦砾，开心地跳舞，然后发出好像喇叭一样的放屁声，噗，赶走啲云，令天空的幕升起，焕然一新，水花咁的光芒洒落四处。小朋友的笑声，宝宝的笑声，哎，明明没事没光，你做什么笑啊？有好多开心的事啊，就在这里，是全部的事都在这里，是全部啊。拥抱令人开心，留在所爱的人怀里面令人开心，清晨的气息令人开心，洒着暖暖的阳光令人开心，温柔的声音令人开心。手软软的，细细的，摸到那一对小手，不知在哪里就涌出一股不可思议的光，这种光都涌到来脆弱的妈妈心中。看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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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在这里抱住我那对手啊。有好多开心的事，全部全部就在这里啊。那我们这本故事就讲完了，如果你们喜欢听，可以 like 啊， subscribe my team 啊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